有点买了个特制的。刘伟，天气热不热？哎，热死了，不要玩了。我给你做了点冰棍试试。啊，过来。我今天特地让我弟弟给大家做了冰棍。哎呦，啊，你挺会做人的。啊，怎么样？连续做挺好吃的啊。谢谢，还可以啊。谢谢啊。怎么了？年纪大了，打不动。没事，休息啊，休息。